大家好，我是 Stan。我是 Winnie。Winnie 突然有钱了呢。今天是舍得花钱的 Winnie， 就是看到这瓶酒就高级了起来。这集是 Winnie 要求做的，真的。当他跟我说的时候，他都吓一跳，想说真的吗？你知道这瓶酒多少钱吗？对，然后我就在想，好，我一定要买这一瓶酒，一定要找到来这样子。对，因为你是想做澳洲波尔多风格的酒，对。然后我当时一想，花钱，真的可是而且我就一定是会推荐这一瓶，因为我觉得它就是澳洲波尔多风格最顶级、最值得收藏、最有潜力。哦，你讲到很多点哦，值得收藏，而且有潜力，而且那好喝一定是自然的，好喝是一定好喝的一瓶酒，而且一瓶难求的一瓶。那所以说这个 Mount Mary 是在 Yarra Valley， 对，为什么要选它？为什么要选它？其实你像澳洲有这么多好的 Cab Sauv， 对，比方说 Coonawarra 有 Wings，比方说奔富有707啊，还有像在 Margaret River 有 Assyria， 有这么多，塔州有 Domaine A， 对不对？对，有这么多好的，为什么选 Yarra Valley？ 我觉得 Yarra Valley 是真真正正做到把澳洲的 Cab Sauv Merlot 做到波尔多风格的一个产区。为什么是它？是这个产区，对，我觉得是跟它的风土有关系。跟它风土，它是一个偏冷凉一点的产区，对不对？你去想一想。Margaret River、Coonawarra 都要比 Yarra Valley 要热很多。是 Yarra Valley 除了产 Cab Sauv Merlot 以外，其他还产什么？哦，它产的东西可多的呢 ，Pinot Noir 又有 Chardonnay 又有 Sparkling， 就感觉很 mixture 的一个产区。对，但你说的这些都是冷凉产区，是都是因为它气温相对比较低一点，对，所以它才会做的。但是在 Yarra Valley 它毕竟是一个山谷嘛，它总有会一些很小的小气候、小的 terroir。风土能够生产一些像类似于波尔多这样的一个酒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它这几块的那个够暖咯，够太阳，它才够熟。够暖，够熟，而且又没有像到 Margaret River、Napa Valley 那么熟。所以是澳洲非常适合做优雅波尔多风格的一个产区。你刚刚讲的那些点跟Domaine A很像啊，其实Domaine A也是凉爽产区，可是够暖的。就塔斯马尼亚的Domaine A嘛，对吧？对，一个道理，一个道理。对那你为什么不选它？硬要问，为什么不选Domaine A？ 对，Domaine A 我觉得是以前喝的太多无聊了，是不是？没有，我依然很喜欢Domaine A， 但Domaine A 对我来讲，你喜欢Domaine A？ 喜欢Domaine A， 对。我为什么感觉你对它的酒是一般般？Domaine A 的大 A 是 OK 的，是哦，你是不喜欢它的 Pinot？ 我喜欢它的 Pinot， 对，你是不喜欢它的 Pinot， 然后它的 Lady A 也好喝啊，对，Lady A 你喜欢我知道，对，Domaine A 好喝，但Domaine A 我感觉。我觉得会是波尔多。如果你非要说Domaine A是波尔多风格的话，那一定是成熟年份拉菲那种风格。OK， 是非常成熟，非常 rich 大酒。Montmary 不是 ，Montmary 给我感觉是马哥，是白马，是那种非常优雅、非常 elegant，或者是像什么Callum Seger，类似于这种风格的一个产区。是，我觉得它是我会喜欢的。葡萄酒，所以说这是选择它的原因。对，就选择它。你可以跟我们讲一下这个酒庄的故事吗？这个酒庄，其实Yarra Valley有很多大牌，比方说 Yarra Yering， 可是你知道 Yarra Yering 在 Costco 有卖吗？有，市场做的真好。为什么它在 Costco 有卖？因为能买得到啊。因为它买得到，因为它产量大。对。你这样的意思说它产量很小咯？它产量你 Costco 哪里能买得到？买不到。Make sense。这瓶就真的是澳洲摩拜酒的起源。这么厉害，赶快跟我们讲一下的故事。他的故事很有意思，他其实是一个医生。这个人叫 John Middleton， 他是在70年代，他住在 Lilydale。如果对Yarra Valley很熟的话 ，Lilydale 其实不远嘛，就是火车站那边。对，而且他当时是开诊所的，你就知道他有多有钱。是你也知道，医生都喜欢这些成瘾性的东西。对，好像是你这样讲，对。然后再加上他们又有钱，所以。他当时就可以继续维持这个瘾。对，他当时就买了这很大的一块地，就只因为这个原因，就在慢慢的Yarra Valley买很大的一块地，而且他当时就只喝波尔多的劣级顶级酒。OK，make sense。所以他就是要做波尔多风格，高质量波尔多，他的目标很明确，他就是要那么干，因为他喜欢。对，所以他当时其实是请了 Great Western 的当时酿酒师来帮他来酿酒，做咨询，就帮他酿酒，帮酿酒，但是。John Middleton 他这个人很轴，就是我们那边讲就很轴。很轴是什么意思？很 stubborn。很拗。很拗，对。像澳洲这么多年，一个 Cab Sauv Merlot 的风格变得用大橡木桶做的很甜美，做成像美国纳帕、Coonawarra 的一个风格，他就
他就不为所动。他就是不想要走澳洲本土路线，有可能他有钱不 care 吧，有钱就任性哦。所以他就一直坚持要做自己这种风格的，坚持了从70年代一直到现在，风格基本上一直保持一致。哇，那真的是够牛。所以，但是对70年代的时候，你做一个 Captain Merlot， 是你做这种清淡风格的，别人会觉得你有病。那个时候就真的是异类。是，但是那坚持了下来，坚持了下来。到了2000年以后，当澳洲主流、全世界主流风格的一个变化，发现哦，原来法国波尔多风格这种优雅风格原来这么的迷人。澳洲才开始慢慢去转变，发现 Montgomery 已经做了几十年了。哇塞，这个故事感觉是蛮励志的。对呀，对呀。现在呢？而且是不是感觉还蛮浪漫的？这样蛮浪漫的，而且他们整个一家人都很浪漫。一家人都酒鬼吗？一家人都很 stubborn。OK， 很 stubborn。现在他们的首席酿酒师是 Sam， 就是他的孙子来。4家人哦。对他孙子是2012年是他第一个执掌酒庄的一个年份。他们大概是50英亩，50 acre 的一个地。他们等等50个 acre， 哦，那也不大哈。不大，那他们只有一半种的葡萄。啊，那另一半干嘛？做生态。真的是一家子好浪漫哦。可是我觉得重点能那么浪漫，是因为不缺钱啦。不缺钱，而且他们不会说，他们就是觉得。我这几个葡萄品种适合这块地，我就去种，剩下的不太适合的我就给它空着，作为生态，作为保护起来。他们一直就是有机 organic， 想都不用想，是绝对是有机 organic practice。他们的理念是未来几年完全的电力、水全部都自给自足，不需要外部的电，太阳能发电，好厉害。水都是雨水进行回收，而且你没有发现他都好超前哦，他的想法很超前，对。所以真的是有坚持他自己信念的人，坚持理想的人一直在做这个东西，才坚持下来了，坚持下来了，对啊，而且就一直现在很成功，很成功啊！这个谁没听过他？对，重奏嘛，他就是那个乐器里面的五重奏，所以他当时是参照了波尔多列级庄左岸嘛，那它的一个比例，波尔多的五个主要的品种 ，Merlot、Cab Franc、Petit-Verdot，还有一个是什么 ？Malbec，所以他就是按这个顺序，按这个比例严格种下来，挑选最适合的比例严格种下来。OK， 所以它基本上每一瓶 Montgomery Quintet 它里面 Cabernet Sauvignon 大概50%， 25% 的 Merlot， 15% 的 Cab Franc， 剩下2%，一点点，基本上每年大概都是这样的一个比例。OK，那这个也是它等于是 tribute to Bordeaux 的 style 吗 ？tribute to Bordeaux style，而且我觉得它完全已经甚至超越了很多波尔多列级庄的水准。哇，这么厉害！你要不要试一下？当然要啦，讲那么久。有啦，这个味道现在就稍微开一点。它是2022年，所以说这个是新年份，我也是刚买到。不好买，对不对？不好买。好像真的有差欸，真的，真的是要好喝很多。我每次都很不想承认，可是就是好像真的有差。就是贵的酒真的是好喝很多，是吧？这是不对的。可是真的那个质感真的是好喝，而且回味、皮革有没有？都有，烟草都在，雪松木，pencil shave 那种削铅笔的那个。可是我觉得重点是，而且果味它非常的平衡，非常平衡。它不张扬。它不是说哦，你看我这里好多桶啊，你看我这里好多水果，它什么都是很优雅内敛的一点点的往外放，对，所以会给我感觉在喝白马酒庄。在喝马格酒庄的感觉，就是慢慢随着时间，这个我们是刚打开嘛，我觉得你再去醒酒1小时2小时，它会有不一样的变化，一点点给你放一点点的味道出来。可我觉得这样喝就好好喝，而且你看那个后味，才喝了一口，真的是差很多哎。对啊，而且单宁是多么的细腻，丝滑滑，对，酸度又很棒。它的酸度我讲真的还蛮惊讶的耶，所以它这瓶可以放很久哎，可以放很久，可以放很久。2000年的 Montgomery Quintet 现在有时候你可以买得到，大概很好喝。我喝过一次，很好喝。它的那个单宁真的是好细的单宁。对，就是
因为我们今天录了蛮多支，刚刚是不是有喝一支什么？奔赴吗？对，奔赴的那个，哇，它那个单宁简直就是暴击你。那个单宁我觉得已经算细的，但跟这个完全不是细的。可是那个的细的来看，它好重，好重好多，好重好多。嗯，这个不是，这个的单宁就是在那边，但是好丝滑的，对，感觉丝巾在你舌头上面滑动一样。就你感觉它的重量，可是它是如此的轻柔。嗯，对。他们家就是不用太多新橡木桶，只占30%。嗯，就是他们追求的就是一个果味和桶的一个平衡，是，剩下的全部都是旧的橡木桶。哎，那你觉得它这个的差别跟波尔多有没有一点新世界的影子？有，它很干净，它没有很多波尔多的列级桌，你就感觉有时候还是有一点成熟，还是有一点，但它还是干干净净的新世界的感觉，但是难能可贵的是，它在新世界，但它却没有做到不张扬，它可以去做一个很张扬的酒，但它选择了走一个比较内敛的路线，内敛和低调。而且一走就是几十年，而且持续了这么多年。那如果说这样的话，这瓶你到底怎么买到的？是不是蛮难买的？这瓶酒就是我会推荐大家去加入它的mailing list。哦，所以说是要这样，他有酒才发你通知。对，而且 mailing list 也不是说你想加你就能加得到哦。是这样吗？他们产量很低的。那要怎么样才能？就是每年大概在11月、12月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在精品葡萄酒的商店，可以买得到。对的，11月、12月，11月、12月你就去买，基本上过这2个月以后，你就基本上再也买不到了。这么厉害，那所以你这样讲，其实基本上这支酒除了澳洲是买不到的吧？除了澳洲很难买得到。对啊，能买得到，而且这个在餐厅，大家它肯定是配额嘛。对，也不常看到。每年我们好的餐厅最多也就拿6支。对，真的是看不到。拿完以后使劲往上加价，大家还是会去买。对，像这一瓶，他们 mailing list 他们的指导价是160。但是你有时你到了那个小的精品酒，绝对不止啦，那300。什么叫物以稀为贵？这个就是吧。2022年是他们非常小的一个小年份，所以你想想10年之后升值潜力，升值1倍是10年翻1倍是没有问题的。10年1倍耶，10年1倍，所以你想想看，你买如果好几肯定要有本事买到才行啊。对，10年1倍，年收益是10%嘛，做一个投资是没问题。你现在买10年之前的大概是300-400块。就你看我们今天就这么就把它打开了呢。哦哟，不过我觉得人生要及时行乐啦。He have the same specials tomorrow night? No, Chef Didier never creates the same menu twice. Well, I guess I better try them all tonight then. 所以今天就运气很好，很厉害买到，然后关键是维尼想破费，真的是啊，不过我觉得值得啦，这么就是难得开心的酒。那大家如果说可以试试看加他的 mailing list， 或者说你看有没有什么 wine bar restaurant 跟你关系比较熟的话，看有没有机会可以试试看咯。试试看。Cheers。